在我们农村呢，现在啊，有一种植物打广告呢打得非常火，它呢也是上火咳嗽的克星啊。所以呢，很多老乡呢都在这边来采摘，而且呢，很多人不知道。今天呢，我就带大家一起来了解一下这种植物，看看在你们家乡有没有啊？我们往前面走。还有好两个人上了哈，还前面毛下，前面还有高个好多，从那边。哦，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茎块，茎块的话，感觉呢也是有个果子哈，看到没有？这种味道呢也是比较好闻的。像这个呢又长出来了一个新的芽，看见还是比较好的啊。这整株呢都可以把它晒干备用。我们闻一下它这个味道啊，这样闻起来的话，是有一股清香的味道，而且呢比较接近这个薄荷的味道，非常好闻啊。在它这种杆上面呢，带有很多这种绒毛，没有这个倒刺的啊。你要拔哪个多？作用大了。他们都回去了，我们呢找一棵给大家来近距离了解，看一下他们拔的到底是什么啊？看他们拔了这么多，我们呢也来近距离来了解，看一下这种植物啊。这种植物呢，第一眼看上去呢，长得非常像我们当地的那种赤蒿，也就是那种野草莓的一种植物。但是呢，这种不是，这种呢是我们当地的这个仙鹤草。像它的形态特征呢，大家可以注意看一下哈。它在这个顶端的叶子呢是呈一个三角的这个形状，然后呢在这个大片叶子的中间呢还会结出这种小片的叶子。最好认的方式呢就是它这个杆，它这个杆呢在这边感觉呢长出来叶子像那个旋风轮一样哈，每个节骨眼上面都有这个形态特征，大家认准了。像这种植物呢，我们村很多一些村民呢都会把它拔回家，然后呢晒干备用，用来煮水啊。而且呢，它也是在这个夜宵摊啊，或者说烧烤摊里面的一个克星，因为很容易一些人会吃了夜宵之类的会上火啊，或者咳嗽之类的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里的村民呢，很多人呢，他都会进山来去寻找这种植物，然后呢把它晒干了备用啊。如果说把它用好了的话，全身上下都是宝。不知道看视频的网友们，像这种植物呢，在你们当地叫什么？在你们家乡有没有呢？可以在我们评论区下方分享一下。视频呢就和大家录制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